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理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霍学来学习导读，我们请注意一下麦克风。我们开始咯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眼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臣事现，善善伐恶见世人。怎么还不换呢？虎虎降龙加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冲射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成显灵，恶目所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结扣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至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剔除异端分别异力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扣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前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，犯者凡行数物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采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文恶装浓文道明冲，纯阳醒察心存未净，除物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声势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生结清，名不伤察直不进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鱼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地临凡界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
不务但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，曾子三行克足替己，黄香枕亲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气连枝长枕大被，兄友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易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四，鸡肠鸟肚孤少不灵，空中照摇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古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中，损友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立道宏，军人臣忠国有真祥，军霸臣奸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臣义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亲政廉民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臣不污德品，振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先尘不玷烈火纯金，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兴德为尔万世长存，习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守乎一城，孟子信善事端之发，心北毅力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配义与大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，苏武困胡历十九载，汉杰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瞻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急功近萃只求全忠，忠臣一手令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魏武木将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享人品，
张巡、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何同印证？奈何已是独忠一心？工长仔细，八卦如晦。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逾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师好不苟，练发言行。四切或戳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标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原者积沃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亲哉勿哭，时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湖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闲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
报是灵童查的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升楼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羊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亡羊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敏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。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观圣帝君，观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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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，谢谢大家，说得很棒。谢谢立敏前贤，你好棒哦！感恩感恩前贤慈悲，谢谢。感恩父天的慈悲，感恩父天上师慈悲。谢谢大家一起共进步。
赞，好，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谢谢大家，晚安哦，晚安，晚安，各位点赞，各位领证，各位副领证哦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主，优秀的前贤哦，各位讲师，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老师晚安，哦，好优秀的前贤啊，晚安，晚安。前学们晚安哦，哦，前学们晚安。